的西芹、茄子、黄瓜、白萝卜、胡萝卜，这个小圆萝卜。一般白萝卜用的是最常用的，最常用的。我们在用日本刀切的时候，因为它有一个角度的关系，就是单刃它有一个角度，所以我们下刀的时候，手一定要就是往外倾斜一点，就右刃的话往右倾斜一点，左刃的话往左倾斜一点，就是一般左撇子用左刃，右撇子用右刃。左撇子买的刀也不一样。不一样，就是左你下面、这个是在右边的。哦，这个在。对，还有一把左刃，左刃是在左边的。就是左撇子用，它还是比较人性化的，就是设计考虑到有左撇子的组织。那我家里如果只用中餐刀，不买日餐刀也片刀，对吧？重视片刀比较好一点，家里买小一点片刀就可以了，就不太建议买那种厚的刀，就是那个文武刀。文武刀的话，因为它刀身刀背比较宽，其实切蔬菜像我们这种刀的话，如果切的话，刀微微往外倾斜一点点。这样切出来就是它会正，如果说是放直的话，它切出来它刀口会往里走。那你看我刀往外倾斜一点，它切出来会比较正一点。如果说我刀放直，就往里外了，会往里面走。啊，因为单刃的。对。老师顺便问一下，这把刀还没磨得很快，所以贵削的话会受伤，就我用这把刀，牛刀也是可以的。白萝卜很常用，但是就白萝卜有一外面有一圈皮，下面有一圈，你就可以看一下，就是这太长，可能短一点，就这个差不多就你手木字旁一个，就你自己一个手能托住的为宜。对，女孩子可能小一点，再稍微短一点点，男孩子手大一点，稍微大一点。那拿的话是四个手指托在上面，然后大拇指抵在上面，然后这样去转，这样圈钱有没有就是专业去看过怎么拿刀，拿刀。看完后面三个手指是捏出刀把，然后食指贴着这里，贴着刀身，拇指的话就是前期我们还是往前面放一点，这样刀比较稳，刀比较稳，因为有些抵着它去切，一般是这样。然后削的时候先去外面的皮，把皮先去掉，看一下下面抵着，拇指放中间，然后这只手削进去，外面一层皮先多削掉一点，进来，然后削的时候把它削圆。要削掉好多嘞。对，外面一层都给它削掉。为什么不用那个刨皮？为什么不用刨刀？刨刀。刨刀你不能刨出很长的吧？啊，这块皮要快用它。这块皮没有。那就刨掉不就？不是，因为我要把里边就是有靠近皮的一圈，就是你看一下，靠近皮的一圈有一圈。这个考试好。照道理要好，但是来不及啊，所以应该是准备好给你们带过去，还是要走带过去。要削，左手拇指主要是感受它的厚度，啊，右手控制刀，刀呢就是削的时候是微微有上下去这样切。如果说直接往里边硬卡进去的话，其实容易就受伤。对，我们切东西通常都是这样去切的，对吧？用刀尖锋利度这样去往前一推，这最好切，不要直刀下去。直刀下去，第一个损伤蔬菜，就它纤维会损伤。第二个容易就切受伤。所以我们就是，你看我刀是微微的往上走，往前迈。哇，切那么薄啊？对。对，削要切薄，然后手一定要是像我这样拿，因为这样的话，如果说刀啪一下，你还伤不到这里边，啊，有些我看就是拿不稳的话是这样拿的，就是这样去握，这样去握，一刀出去啊，直接砍到手，刀快直接砍到手啊，所以一定要注意，就拿握的手法一定要很对，可能削不好没关系，但是手法一定要保持好。然后一边转胡萝卜，一边就是刀往前推，往前走。
我们有几种切法，一种切丝的话就是顺丝切，它的纤维不是这样竖着长的吗？顺丝切一种是，还有一种就是把它卷起来，逆丝切，然后把它卷起来，还有一种就是逆丝切。逆丝切的话，它整个会比较长一点。我们做刺身摆盘的时候，萝卜丝的话用这种逆丝切。那还有一种摆盘的话，就把它立起来，就顺丝切。我们这边逆丝切。刀工可以，这基本上就练的还是学日料以后练的。做餐饮练到现在，其实你只要都是一样的，中餐西餐你都要练到，其实就是手比较硬，就泡一会儿，泡个大概5分钟左右，稍微有一定硬度之后把水撇掉，我们就可以做。如果说做刺身的话，它就可以把它团起来，因为它现在还不够硬嘛，就没那个感觉，泡一会儿，可以把它立起来。那我们做。寿司，对寿司的时候，我们基本上垫在后面。他喜欢做那个玉子烧，也可以放这个。玉子烧。它变硬了，是因为萝卜吸水了，还是萝卜也有淀粉啊？不是。土豆丝纹的茎是淀粉吸出来了。就蔬菜切丝之后进水，它都会变硬挺，因为它会饱含水分，会吸满水分之后，它就变得硬挺。然后最好是泡冷水，像沙拉菜这种泡冷水。就演示一下，切之前先把食材修一下，这样切出来会更平整。就稍微修点边，对，修点边，这样切出来平整，因为它头一片是圆的，就切出来可能不太美观，那少修一点。修，当然你修成正方形，食材损耗不，也不会切掉那么多，就把它稍微边修一下就可以去吃。我们先切那个，先切丝吧。切片的话一样，用飞刀，就顺着食材把它切下去。这种片，我这边每一片都是这种，保持这个厚度。